家好，今天分享这款法式的棉花糖。法式棉花糖和一般棉花糖有什么不同呢？法式棉花糖是用水果或果酱熬到糖转化，比一般由蛋白制作的棉花糖口感更为湿润，更有弹性。而且还有天然果香，比棉花糖好吃很多哟。做法也超级简单的，完全免动锅，一定要将做法收藏起来哟。喜欢甜的朋友可以增加砂糖的分量。首先，水果部分可以使用任何自己喜欢的水果哟，但是水分太多的西瓜应该不行吧？除了草莓，贤妻建议也可以用芒果或蓝莓。准备一个可以微波的盆，先把蜂蜜加进来。今天使用的是方形模型，大约350毫升的容量，底部铺一张烘焙纸比较好脱模。第一个步骤，先把吉利丁加水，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后，放一旁待用。把草莓用搅拌棒打成泥，打成泥后倒入放有蜂蜜的玻璃盆，加1大匙柠檬汁，砂糖也加入，然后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后，不用加盖，加盖的话反而会导致泡沫四溢哦。不用加盖，微波3到5分钟。因为每家微波炉的瓦数不同，重要的是微波过程中要将温度达到103到105度 C， 所以3分钟、5分钟微波后，如果还没有达到温度的话，就必须继续微波，每隔1分钟量一次温度。贤妻的微波炉大概5分钟达标，104度 C 可以了，已经煮成果酱了。这时候趁热把吉利丁加进来，然后搅拌到吉利丁融化。吉利丁融化后，就拿电动搅拌器将吉利丁果酱打发。打发到什么程度呢？打发到完全泛白。但如果像这样拿起搅拌器捞起水果酱，还会有流动性的落下来，这表示还打发的不够哟，必须再继续打发。打发到捞起水果酱，不会流动性的落下。像这样到这个程度就可以了。再来必须动作快一点，因为水果酱逐渐的在凝结了。直接把打好的水果酱倒入模型中，将表面抹平，再轻轻的在桌上敲几下，敲出多余的气泡，然后将盖子盖上，放入冰箱冷藏1个小时。1个小时后就可以享用了。可以撒一点玉米粉防粘黏。只要糖浆的温度有达标的话，做起来的棉花糖就不会粘手。但玉米粉有装饰作用，撒一点粉粉的很可爱。周围轻轻划开就脱模了。再用刀子切出四方形小块，切的时候用平口刀，锯齿刀反而不好切哦。
切好后再撒一些玉米粉，看，非常的 Q 弹。这种法式的棉花糖真的比市售的棉花糖好吃太多，而且纯天然无添加。一次多做一点也可以放冰箱保存，即使冷藏1个星期也不会发硬哦。但是口感上会稍微干一点，没有刚做起来的湿润，还是趁早吃完比较好哦。